Hello， 弟兄姊妹，大家主日平安，好感恩可以在线上同大家一起见面。今日咧系我哋嘅圣餐主日，弟兄姊妹，你哋预备好圣餐未啊？如果你仲未预备嘅话，你可以而家去预备圣餐，我哋喺网上一起领受耶稣基督喺我哋生命之中为我哋牺牲所做嘅一切。而家我哋要预备心。来参加我们今天的主日崇拜，所以邀请弟兄姊妹可以为你自己来祷告，为你的家人来祷告，特别是那些未信主的家人，我们一起来为他们祷告。一、二、三，亲爱的天父，多谢你让我们今天可以在线上大家一起来参加主日崇拜，求你保守我们的心，保守我们的家人，特别为未信主的家人来祷告，求神将你的福音令到我们未信主的家人，让你的光光照他们的生命，让他们的生命可以回转转向你，你是独一的真神，我们这样祈求是奉耶稣基督的名， Amen。 好啦，那么我们现在要来预备心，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啦，我们要将时间交给我们的敬拜团，让我们一起来在他面前扬声赞美，活着是为我主，活着是为我主，有你是我一生的福气，晴天阴天你扬声赞美归父神，聚集在这处同心高呼我爱你，齐唱唱唱出你是王，齐唱唱唱出你是我主，齐献上生命为要传扬你，一生投奔归向你，活着是为我主，有你是我一生的福气，晴天阴天你向前行，日日敬拜我主，扬声赞美归父神，聚集在这处同心歌颂我爱你，齐唱唱唱出你是王，唱唱唱出你是我主，曾献上生命为要传扬你，一生投奔归向你，活着是为我主，有你是我一生的福气，晴天阴天你与我向前行，日日敬拜我主，声赞美归父神，聚集在这处同心歌颂我爱你，齐唱唱出你是王，齐唱唱唱出你是我主，齐献上生命为要传扬你，一生投奔归向你，齐唱唱唱出你是王，你是我主，曾献上生命为要传扬你，一生投奔归向你，一切你唱唱唱出你是王，再唱唱唱出你是我主，再献上生命为要传扬你，一生投奔归向你，活着是为我主，有你是我一生的福气，晴天阴天你与我向前行，日日敬拜我主，扬声赞美归父神，聚集在这处同心高呼我爱你，齐
强强强村没希望，在强强强村没希望，在天上生命唯有全靠你，一生投奔归向你，在强强强村没希望，在强强强村没希望，在天上生命唯有全靠你，一生投奔归向你，一生投奔归向你，一生投奔归向你。耶，哈利路亚！我哋一生投奔归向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系嘅主啊，我的神，我的王啊，我要尊崇你。我要永永远远称颂你的名，我要天天称赞你，我要永永远远赞美你的名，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耶稣救赎我们，让我们去得到新的盼望。主啊，你就是我们的王，是我们的主，我们要来敬拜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的神，我的王，我要天天称颂你，齐来赞颂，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的神，我的王，我要一生歌颂你，齐来欢呼，屈膝你脚前，俯伏神，我的王啊，哈利路亚！主啊，我哋天天要嚟高举你嘅名，我哋天天要嚟称颂你，哈利路亚！主啊，你系万王之王，你系万主之主，配得一切嘅赞美敬拜，哈利路亚！我的神。我的王，我要一生歌颂你，齐来欢呼，屈膝你脚前，俯伏敬拜你。我哋再一次嚟呼喊，我的神，我的王。我要天天称颂你，齐来赞颂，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的神，我的王，我要一生歌I love
走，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的神，我的神，我的王，我要一生歌颂你，齐来欢呼。拜我哋嘅神，哈利路亚，他是配得一切嘅赞美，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我哋赞美你，主我哋赞美你，赞美你救赎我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啊，哈利路亚，主啊，哈利路亚，主啊，主啊，我哋赞美你，敬拜你，哈利路亚，主啊，我哋赞美你，直到永远，哈利路亚，你系我哋嘅王，系我哋嘅神。我哋一生嚟歌颂你，我哋一生传唱你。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再一次翻到我哋今日嘅崇拜，一齐接着呢个圣餐嚟纪念我哋嘅主耶稣基督为我哋而死，为我哋而舍命。今日呢个圣餐咧系为咗纪念他的牺牲。圣经同我哋话，我哋每一个罪人。都需要接着耶稣基督得着赦免，使我们可以来到上帝的面前。为什么耶稣要为我们牺牲呢？因为上帝是公义的上帝，他断不能以我们的罪为无罪，他一定要审判我们。但是他怎么审判呢？他就将这个本来是由我们承受的这个惩罚降临在他的独生儿子耶稣基督身上，所以耶稣基督这位代罪的羔羊就为我们而牺牲。当我们一起领受这个圣餐的时候，这个饼是代表着耶稣基督他的身体。圣经跟我们说，接着耶稣的牺牲，我们可以坦然无惧地来到天父上帝的面前，来寻找他，来敬拜他。你知唔知唔知？喺旧约嘅时代，人们系不能入到至圣所嚟瞻仰上帝嘅荣耀，只系得大这个大祭司一年一次嚟到至圣所嚟敬拜、嚟献祭。但系今日我哋随时随刻，我哋都可以嚟到上帝嘅面前，系因为耶稣基督他的身体已经为我们而死了。这个阻挡住我们不能入到至圣所的这个幔子已经被揭开了，代表着我们同上帝之间的关系已经修复了，我们不再是被定罪的罪人，我们是有盼望的上帝的儿女。所以圣餐是为了纪念耶稣为我们而牺牲，同时是盼望我们很快好快好快要见返耶稣基督，在天上永远的享受上帝的同在。所以让我们带着喜乐的心、盼望的心、敬畏的心来到上帝的面前，一起来领受，一起来吃这个饼，代表着上帝的独生儿子耶稣基督他的身体为我们而舍。我们一起来领受
一杯葡萄汁是代表着耶稣基督的宝血为我们以流。每一个相信耶稣基督的人，我们一切的罪孽已经接着耶稣的宝血得着洗净。我们饮这个神的宝血，这个代表着神的宝血，是为了纪念耶稣。我们一起领受。我们祈祷。亲爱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在这一刻你与我们同在。接着圣餐，我们纪念主耶稣基督，你就在我们当中。主啊，我们要发出赞美，无尽的感恩。我们的生命得着恩典，是因着你的牺牲。我们本来是不配的人，但上帝你竟然为我们牺牲。主啊，主啊，我们赞美你，我们敬拜你，我们崇拜你。你是我们一切，你是我们的本源。主啊，你是创造者，你竟然为我们牺牲。所以主啊，我们要庆祝，我们要欢庆，我们要欢欣的来到你的面前，欢笑的感谢主，赞美主，是因为你的恩典。主啊，你真伟大。我们盼望再一次的和你在天上永不分离。我们盼望再一次你降临的时候，主啊，我们要永远在你的乐园，在这个国度，神的新天新地里面，永远与主同在。我们盼望在地上，求主激励我们继续完成神你所托付我们的使命，就是将你的福音传遍天下。主啊，求你赐给我们力量，帮助我们。我们这样祈祷，是奉耶稣基督的名祈求，阿们。感谢神，接下来呢是为大家提供的教会银行户口资料，请弟兄姐妹可以将你的奉献寄往以上的银行户口，回款之后呢可以将你的数据寄往以上的 email address， 可以在 email 里面注明奉献性质以及所属同会。教会有提供第二个方式，可以将你的奉献寄往教会的银行户口，就是这个 Do It Now 的 QR Code。 你可以 scan 这个 QR Code 之后，在线上转账，然后呢将你的数据寄往以上的 email address。 这个 email address 和刚才的 email address 是不一样的，所以请大家注意一下，可以在这个 email 里面注明你的奉献性质和所属同会是一样的。接下来的报告呢是关于门训的报告，门训的截止日期呢是延长了的，到今天为止。如果你还考虑要不要参加我们教会的门训呢，你可以联络美青姊妹来了解怎样报名参加的，我们现在还可以接受报名。所以鼓励弟兄姊妹，如果你想参加的话，可以尽快报名啦。我们门训上课的时间呢是在9月13号那一周开始上课，亦即是下个星期我们会开始上课。接下来我们要欢迎今天同我们分享见证的 John 弟兄。John 弟兄会同我们分享他的信主的经历和信主的过程。我们欢迎 John 弟兄。嗨，大家早上好，今天是轮到我分享见证的时候。我是黄永汉，我来自一个单亲家庭，我从9岁开始就是一个单亲家庭，但是因为我是来自单亲家庭，所以我就在很多方就在家里的时候就开始没有人照顾，因为妈妈都不在家，然后我是跟我妈妈，但是妈妈都不在家，所以我去学校都好，去那里都好，是自己一个人的。从6年级开始我就转到另一个小学，但是从6年级开始转到小学的时候，我就开始收保护费做小学的老大，但是那时候的我还是很叛逆，但是成绩还是蛮不错的，因为我有 不断的有读书，因为刚刚才叛逆，所以我有读书。但是上了逢完的时候就中艺，中学中艺，那我就开始有很多些想法，想要做更厉害的老大，就像做歹楼，但是我就遇到了更厉害的人，所以我决定要把自己变乖，就我和我朋友一起开始就尝试把我的生命改变成一个好学生。
就开始学习要变乖。但是我就在当时候中学的时候，就很多黑社会的朋友来找我说，叫我一起加入黑社会。那我就加入了黑社会。那不久在六中，就在我逢完的六月，这样我就开始夜夜败坏。那当时就有很多人惹我，就我就忍不住了，就直接跟他们打架。啊，就是我第一次打架的过程，就在我的逢完的半年，就六月逢完的六月，那我打架的很严重，也惹到了校外的警察，也校内也发觉我这个很多问题的学生，那学校就决定开除我，但是校长给了我一个机会，让我用转校的名义让我转校。就不开除我这个学生，就让我继续读书，有这个读书的机会。那我就被转到去一个比较，那我就被转到去一间比较多埋人的学校，那就比较就是那边的学校的学生都比较坏，比较时常有这些举例的问题的学校。那我进到那个学校过后，我在一个月短短的一个月之内，我还是想要做老大，还是很坏，还是很想要去称霸，就是让自己变得更强大。但是我越让自己变强大的时候，就发觉更多人比我更厉害。那时候我转了学校，十三岁，我转了学校，转了去另一间学校。但是我转了学校一个月，短短的时间一个月以内，我就惹了很多不少的事情，就开始迟到去学校旷课。但是刚好一个月之内，我就跟了学校的学生有冲突，就吵起架来，我就被打了进医院了。啊，然后我就被打了进医院，然后我就发觉到要变乖的我，为啥就一直变不到乖？我有尝试把自己变成一个好学生，每次转校，每次转班，我都说我这次要好好学习，但是我没有办法好好学习，因为我觉得我一好好学习，我就给人家欺负，给人家羞辱，给人家鄙视，所以我就决定了，变乖是没有用的，那靠着自己能力变乖也是没有用，倒不如就变坏，那我就开始介入更多黑社会所做的东西，就开始收了我的一些小弟啊。在我转校过后，我就开始收小弟，又开始回到13岁、12岁一样，开始收保护费。但是这次是以黑社会名义收保护费，那我就已经有很多的 rank， 就很多小弟跟着我。当时我们就可以做很多东西，我们在外面也学习到怎样去啊赌博啊，怎样去。就是很多的夜生活，就是这些嘎宾啊，这些摇头茶，那甚至我自己也啊有帮忙，就在这些摇头厂里面就帮忙啊传递这些的毒品，小小的毒品，就搞到我人生一塌糊涂。然后我也是时常因为跑摩托，就是赛摩托，半夜赛摩托，就时常跌倒，然后进医院，然后出车祸，所以我人生在13岁年中到14岁，都是天天都要进医院，天天都要进警察局，离不开医院和警察局这两个地方。然后我是都不回家的，因为我去到警察局，我都不需要叫我妈妈来救我，因为我就在外面黑社会就有了很多钱，就赚了很多钱，所以赚了很多钱的话，我就不需要。自己不需要赚了很多钱的话，我就不需要去叫妈妈来担保，就可以自己用钱私聊就解决这些问题。然后我就在妈妈就开始管不住我的时候，妈妈就寻找了很多的帮忙去啊，就寻找很多的帮助，然后问我可以不可以找个地方，或者有人可以不可以帮助我，就有开始是送我去教会，但是我去教会也是一样，去教会惹事，去教会打架。那我妈妈又讲，教会去了，天天都要去教会接我，那就说哇，去教会感觉更麻烦。我妈妈就开始送我去到一个青少年中心，就在啊喀江的一个青少年中心叫真理之家，在那里我就开始，因为
我妈妈就叫我改变，但是我已经尝试了自己改变两次，但是还是没有办法的去改变自己，所以我就说这次也是一样不能行的。那我就在妈妈就是说骗我去那个地方，就说我去读别的学校，因为之前学校不要收我了，也是开始要替我，然后就带我去别的学校了，都让我去住宿舍。结果那里不是宿舍，那里是青少年中心，我直接给他扎刀。我是被骗进去的，那时候我很无奈，很生气，我生气了两个星期，为什么给我妈骗？但是去到那个中心，我手机也没人啊，身份证也没有人啊，我的全部东西是被充公了，那就我只有自己的衣服，还有一张床，还有一些在中心的，还有一些在中心的这些就是弟兄姐妹，就是同啊，就是学生，中心的学生在里面。那我日子就很闷，天天就是做家务，做完家务就是要啊，就躺着、哦，躺着而已。那我就感觉人生没有意义。然后那个在这个时候就 ，Aaron， 就是我接 Aaron 来接触我的时候，他就跟我讲啊，就带我慢慢的进入而且他就教导我更多，就是就是开始接触 Aaron， 然后他就带我去认识耶稣，然后就一直告诉我耶稣可以帮忙我，可以帮忙我。但是在当时的我头脑当中就是想，不可能，我已经尝试改变那么多事，现在又有一个我又不怎么认识的叫我改变，我就说不可能去认识。然后我就开始慢慢，就他说不妨也给自己一个机会，所以我就慢慢的去接受，就慢慢的去就放下自己的心去接受这个，就接受 Aaron 说的话。那我开始他就跟我介绍耶稣，然后我就说也不错吧，耶稣就看到这边就教会人都蛮乖的，然后我就开始在当中的很痛苦，就是要就把自己就是改，就是接受耶稣过后，我就开始有尝试的帮助接受耶稣过后，我就有去天天就 Aaron 就开始天天带我们灵修，带我祷告，带我亲近神。那时候我就觉得感觉信了耶稣过后，亲近神的时候，祷告的时候，我的心是平安的，我就没有感受到这种压迫感，就是突然间有人会来找我打架，突然间警察会找上门，突然间我又要进医院，就没有这些的烦恼，也没有这些的压迫感，就很轻松的在一个地方成长。那我就感受到很幸福，我人生可以第一次那么幸福，我就觉得值得了。这次我就觉得我这次信耶稣，我也觉得我可以改变得到。然后慢慢接着来，我就开始一点一点的改变，就开始改变了讲粗话的习惯，开始改变了一些就是要忍住啊，就是坏脾气也改变了，这些种种的坏习惯，能够很多黑社会每次那种的思想我都一点一点的改变，就开始认识耶稣，能够去寻找我自己的人生意义。就是很感谢主，在以前的生活当中，也在以前的中心，我就没有办法去读书，也没有办法去有这些很多机会。但是来到 CBC 过后，就开始有很多机会，靠着上帝恩典，我有很多恩典可以去读书，可以去追求自己想要的东西。那我就很感恩上帝，让我有这个机会，就是我信主过后得到的祝福。就这样，谢谢。我们多谢 John 弟兄为我们分享他信主的见证。接下来我们要欢迎今天的讲员，是我们的 Pastor Joseph Wong 为我们分享信息。我们欢迎 Pastor Joseph Wong。 弟兄姊妹平安，我们今天再次回到我们的崇拜，一起来学习神的话语。今天我们的主题是我影响力的独特处，我们的经文是取自马太福音五章十三到二十节。在旧的时代，没有冰箱的，没有这个雪柜的时候，人是怎样来储存食物的呢？用盐。好了，为什么我们的中国人，我们祖先这么喜欢吃这些腌制品呢？
因为这个是最好的方式来保存食物。盐有一个功能是什么呢？是将一个食物呢，比如说烧腊、腊肠或者是杂菜、腌菜等等呢，我们放了盐的时候呢，这个菜会怎样啊？它会将那个水分呢会排走。当水分排走的时候呢，这个细菌就没有办法来滋生了。所以盐是当时古代的时候呢非常重要的一个储存食物的一个很好的方式。所以盐有这样的一个功能了。在圣经里面，耶稣经常用这个盐和姜来比喻我们门徒的。原来我们所有的基督徒呢，上帝是要我们成为好像姜、好像盐一样，来带给身边的人有影响力。好像这个盐一样，神要我们成为一个盐是什么意思呢？在这个社会上防止社会的败坏，防止这个国家、这个国度继续的堕落下去。所以有基督徒的地方就应该有光明，有除去这个邪恶的势力的一个地方。但是很多的时候，我们大部分人呢，我们不清不楚的，我们会觉得自己蛤，我有影响力吗？我怎样可以被上帝使用呢？我觉得我自己好像不是很好，又不是很厉害，书又读得不是很多，可能有些人这样想。或者是我觉得自己很普普通通，我没什么影响力。但其实我们是大有能力的，因为上帝说我们是盐，我们是光。所以我们今天的经文是马太福音五章十三到二十节，我们一起读好吗？十三节开始，你们是地上的盐，如果盐失了味，怎能使它再咸呢？结果毫无用处，唯有丢在外面，任人践踏。你们是世上的光，建在山上的城是无法隐藏的。人点了灯，不会放在凉气底下，意思是放在灯台上，就照亮一家人。照样你们的光也应当照在人前，让他们看见你们的好行为，又颂赞你们在天上的父。第十七节，你们不要以为我来是要废除律法和先知，我来不是要废除，而是要完成。我实在告诉你们，就算天地过去，律法的一点一划也不会废去，全部都要成就。因此无论谁废除诫命中最小的一条，又这样教导人，他在天国中必称为最小的。但若有人遵行这些诫命，并且教导人遵行，他在天国中必称为大。我告诉你们，你们的义若不胜过经学家和法律赛人的义，就必不能进天国。这两段经文我想我们都很熟悉，是不是呢？我们经常在不同的教会的这个崇拜里面，我们经常读过的啦。如果你信了主至少几年的话，你肯定读过，你肯定听过这样的讲道。我们的讲员鼓励大家，我们好像像这个光一样照亮他人，我们好像盐一样防止我们身边的人犯罪，或者防止这个社会继续的腐败。但是我们要了解这段经文之前，我们需要先明白马太福音它这个结构是怎样。首先我们知道马太福音五章到七章，我们是叫做登山宝训。登山宝训的意思就是说，耶稣基督他就爬上一座山里面，山上他就教导他的十二个门徒，不单止十二个门徒，还有他几千个人来跟随耶稣的人一起来听耶稣讲他的教导。咁马太福音五到七章，我哋都知道系登山宝训啦。咁第三、第四章讲紧啲乜嘢呢？我哋先嚟了解一下。第三章咧系讲紧系施洗约翰佢嘅出道。施洗约翰咧，佢就传悔改嘅福音，传咗悔改福音，佢就呼召人要受洗悔改，
然之后咧，耶稣就嚟受洗啦。我谂我哋都记得啦，主日学都经常讲噶。咁第四章咧系耶稣出道啦。耶稣点样咧？耶稣佢受咗洗之后咧，佢就喺旷野，佢就忍受试探，因为魔鬼撒旦试探佢有40日嘅。之后耶稣就胜过试探之后咧，佢就开始呼召门徒嚟跟随佢，佢传扬福音，佢医病赶鬼。讲完咗咁样嘅经历之后咧，就进入第五章。第五章就是我哋上个星期我哋嘅牧者开始同大家分享嘅呢个登山补训嘅第一部分，就是、耶稣上了山讲咗八福，系咪啊？所以我哋睇到咁，其实登山补训啊，第五章到第七章啊，佢嘅核心嘅意义系乜嘢咧？其实系耶稣重新嘅解释律法，或者耶稣俾律法嘅意义重新嘅嚟阐述，俾人更加嘅明白，同时提高标准。所以耶稣喺律法嘅睇法系点样咧？我哋首先做一个对比啦。我哋睇到摩西系点样嘅人嚟咧？摩西圣经同我哋话佢系一个属灵嘅伟人嚟嘅，佢带领以色列人离开埃及，喺到旷野里边面对乜嘢咧？要过红海，所以佢就带领百姓过咗呢个红海。过咗红海之后咧，百姓啊喺呢个旷野里边不断嘅嚟试探上帝。之后点样咧？摩西就上咗山，佢就领受咗呢个律法嚟教导以色列人，就颁布呢个律法。呢、这个律法都系上帝同以色列人立约嘅一个一本书啦。呢、这个约书系同上帝同佢哋嘅立约。咁我哋睇一睇摩西佢同耶稣之间嘅对比系点样嘅咧？耶稣在马太福音三到七章都是一样的。耶稣在约旦河受洗，是不是呢？耶稣受洗跟以色列人过红海都是过了一个水的。第二，耶稣之后你们发觉很特别的，马太福音他特别的写是耶稣就在旷野里面受到试探。那你估下第三个部分我会讲的什么呢？受了试探之后耶稣怎样啊？上山重新的解释律法。所以登山补训的五章到七章就是登山补训，它的重点是讲紧律法。那什么是律法？为什么我们要遵守律法呢？好了，其实登山补训讲的是以色列人，我们所有的人，我们要听上帝的话，我们要遵守上帝的话，就是接着律法了。所以我们看到那个公义言的这个讲道讲完了之后呢，直接耶稣就说什么呢？你们不要以为我来是要废除律法和先知，我来不是要废除，而是要完成。因为很多法律赛人呢，他们一直指控控告耶稣基督啊，这个人啊不守我们的律法，不守摩西的律法，这个人是不对的。所以耶稣就跟他说，你们搞错了，我不是要废除律法和先知，我是要完成啊！不单止完成，我还提高更加高的标准。之后我们这几个星期我们又会读到登山补训的其他部分，你就会发觉真的啊，耶稣讲的十诫的诫命是越来越严格，越来越严格。所以我们看到第十九节他说什么呢？因此无论谁废除诫命中最小的一条，有这样教导人，他在天国中必称为最小的。但若有人遵行这些诫命，并且教导人遵行，他在天国中必称为大。我告诉你们，你们的义若不胜过经学家和法律赛人的义，就必不能进天国。所以耶稣讲的一个重点是，你和我要守律法。但是有一个问题，门徒怎样可以遵守律法呢？为什么我要问这个问题呢？第一个原因，因为耶稣的标准其实是更加高的。我们想一想，以色列人为什么会失败呢？以色列人的失败是因为他们没有遵守神的诫命。他们失败，他们守不到十诫，他们守不到十诫的所有的律例。但耶稣看的标准是更加高的。耶稣在登山补训五到七章这样说，不可奸淫，你想都不行，不可以离婚，摩西的律法是可以离婚，但耶稣说不可以离婚，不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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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
耶稣讲的很多的话，他说你不可以不可以杀人，什么可以杀人什么？但耶稣说你不单止不可以杀人，你不可以憎人，你憎人就是杀人。哇，耶稣的标准这么高，谁可以守啊？不单止如此，门徒自己都做不到。马可福音10:25-27，有一个门徒，他们问耶稣，耶稣耶稣，我很有钱，我想成为一个完全人。耶稣说怎样啊？好啊，你卖了你所有的财产，你卖了之后你跟随我咯。所以这个有钱人怎样？他就很退丧的，他就离开，他就好，哎呀，我很多财产啊，我不舍得啊。耶稣就说什么呢？这个骆驼啊，要穿过这个针的眼，给有钱人入神的国，还容易啊。16节，门徒就更加惊奇，彼此说，这样谁可以得救呢？门徒这样问的意思就是说，耶稣你的标准这么高，谁可以遵守得了啊？但是耶稣说什么呢？21节，耶稣看着他们说，在人不能，在神却不然，因为在神凡事都能。奇怪，什么意思啊？耶稣的门徒说，我们做不到啊，耶稣你的标准这么高。弟兄姊妹，我们是不是读圣经的时候，或者我们来教会崇拜的时候，我们觉得，哎哟，牧师，你讲这个道这么深，你讲这个这么难，我们做不到啊，好难的啊，你叫我不到，你叫我不做好的事，好难啊，你叫我戒烟，好难啊，你叫我不嬲人，好难，我怎么做到啊？我就用耶稣这句话回答大家了，在你和我不能，在神却不然，因为在神凡事都能。所以其实我们看到什么呢？光和盐的教导，还有耶稣成全立法律法，门徒要遵守和教导别人律法，还有其他部分的，我们看到整个完整的这个架构来看的话，其实要表达一件事，门徒唯有透过我们内在的生命的转变和更新，我们才可以有能力去遵行神的律法。这样的情况之下，这个转变后，我们内在生命的转变使我们有能力去遵行神的律法，这个转变的结果就是我们会带给这个社会，这个社会包括我们的身边的人，我们的家庭，我们的职场，我们的社区，我们才可以带给这个社会有光和盐的影响力。所以我们看圣经的时候，我们要由整个各结构来看，我们就明白原来耶稣在说什么，为什么耶稣的标准这么高。耶稣明知道门徒是达不到的，所以耶稣是要表达什么呢？耶稣表达其实你和我要经历到重生的能力，我们才可以经历到转变和更新。你说，牧师啊，我忍不住，我好想去赌钱，我赌了几十，你说不赌就不赌吗？弟兄姊妹，你需要经历到重生，当圣灵在你的里面，你就有能力。我们来看，第一点，尼哥德姆与耶稣的密谈。在约翰福音3章，这条讲了什么呢？有一个法利赛人，他的名字叫做尼哥德姆，他是犹太人的官长，他在夜间来到耶稣那里，对耶稣说，拉比就是老师的意思，拉比，我们知道你是从神那里来的教师，如果没有神同在，你所行的这些神迹就没有人能行啊。意思就是说，这个法利赛人呢，他承认耶稣是有神的同在的，所以耶稣就回答他什么呢？我实实在在告诉你，人若不重生，就不能见神的国。什么意思呢？这个法利赛人他很明白律法的，他非常知道律法所讲的一切的，但请问他做不做到啊？他是否有能力遵行啊？没能力。耶稣知道他是没有能力来遵行律法的，所以耶稣说什么呢？你必须要重生。
就算你是很多知识，你明白很多很多圣经，但如果你的内心，你的根基，你是不是被圣灵的更新重生的话，你不能见神的国，你必须要重生。那这个尼哥底母，这个法利赛人，他就问，蛤，我已经这么老了，我又怎样重生呢？人要重新入妈妈的肚再生分出来吗？耶稣回答，不是的，我实实在在告诉你，如果人若不是从水和圣灵生，就不能进神的国。他说什么呢？他说我们的生命，基督徒，我们一定要重生，在圣灵里面，我们得着新的生命，我们才可以入神的国。意思就是说，我们要靠着圣灵，我们必须要重生才可以。那讲到最后呢，耶稣跟尼哥底母说什么呢？他说有一节，凡行真理的就来接近光，好显明他所做的都是靠着神而做的。什么意思啊？他说原来我们要成为一个好人，我们要做出那些善事，不是靠自己的，我们靠自己是不能遵守神的话语，我们靠自己是没有办法成为光成为盐的，我们必须要靠着神。哈利路亚！我们必须要靠着神，我们才可以有这个能力来活出圣洁的生命。所以怎样靠着神呢？我们看一看门徒。刚才我是不是说我们的门徒，耶稣的门徒都根本遵守不到耶稣的标准，是不是？是啊，但是情况有了很大的转变。当耶稣升了天之后，门徒们他们就聚集聚会，不断的祈祷寻求主。到使徒行传第二章第一节，他说什么呢？这个五旬节到了，他们就聚集在一起，突然之间有一阵好像强风吹过的响声从天而来，充满他们坐在里面的整间屋。所以他们怎样？所有的当时在这个聚集的人，他们就被圣灵充满。哈利路亚！耶稣的门徒，他们被圣灵充满，他们生命不再一样，他们的内心被翻转，被转变，他们就开始有口才，用各样语言来赞美主，讲出很多的方言来敬拜赞美主。他们被圣灵来充满。不单止如此，当时候彼得他就起身跟当时几千人来讲道。很多人他们怎样呢？他们听了彼得的讲道之后，他们很扎心，他们说，哦，我们要改变，怎样改变啊？彼得说，你们应当悔改，并且每一个人都要奉耶稣基督的名受洗，使你们的罪得赦，就必领受圣灵那白白的恩典。所以彼得说什么呢？他说我们要悔改，我们要承认我们的罪，之后我们要受洗，使我们的罪得赦。所以这个不是拆，不是说你一有一有拆下来，他是 一次过完整的。悔改就要受洗，受洗是这个悔改的标志。当你决定受洗，你悔改的时候，你的罪恶就得着赦免。你不得止得着赦免，你就领受了圣灵，圣灵就会充满你，圣灵就会充满我们的时候，我们就可以重生。哈利路亚！所以其实耶稣讲的是什么呢？他说我们要遵守神的律法，不是靠自己，我们要靠着圣灵。所以弟兄姊妹，我们看到什么呢？你和我，我们需要经历到重生，我们才可以经历到这个转变和更新。我们怎样可以经历到重生呢？悔改、认罪、受洗、靠着圣灵，邀请圣灵来住在我们的心里面。圣灵会教导我们，圣灵会帮助我们，我们要信服圣灵，我们每一日不断不断不断的被圣灵来更新。我们要打开我们的眼睛，打开我们的思想，聆听。第二个方面呢，圣灵的内住使我们有能力。第一个方面，圣灵使我们内在的生命得以改变，我们就可以遵守律法。加拉太书五章22到23节，但圣灵的果子是仁爱、喜乐、平安、忍耐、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这样的事
是没有律法禁止的。所以我们看到什么呢？这段经文跟我们说，我们信了主的人，我们的内在生命会结出这些果子的，我们的属灵，我们的生命会怎样呢？会品格会改变。中国人说江山易改，本性难移，对不对？阿们，这个是对的。但我们信了主的人，我们必定可以改变。阿们，我们改变的根基是因为圣灵在我们的内面动工。所以我们不可以再说我们不可以改变的了，改变不到的了，我就是这样的了。不是的，你会看到一个基督徒，他是真正的基督徒，是因为他的生命是不断不断的依靠圣灵，寻找神，靠着神不断的操练内在生命的结果。仁爱、喜乐、平安、忍耐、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以前我们不是这样的人，但是圣灵会不断不断不断改变我们，我们要信服上帝，信服圣灵。一年之后你看回你自己，哇，原来我改变了。明年后年我们会看见我们不断的改变，这样的事情是没有律法禁止。换一句话，因为我们遵守，我们圣灵在我们里面改变我们的内心，我们就有了能力可以遵守神的律法。阿们，阿们，哈利路亚。所以刚预言的影响力是怎样呢？我们就有能力遵守上帝的道。第二，圣灵就接着我们来彰显神迹奇事。哥林多前书十二章七到十一节这样说，圣灵显现在各人的身上，为的是要使人得着而处。有人接着圣灵领受了智慧的言语，又有人靠着同一位圣灵领受了知识的言语，又有人因着同一位圣灵领受了信心，还有人因着这位圣灵领受了医病的恩赐。所以我们信了主的人，我们会怎样呢？圣灵会赐给我们恩赐。所以弟兄姊妹，我们每一个人都会有这个恩赐的，不同的恩赐，比如说智慧的言语、知识的言语，这两个方面呢是怎样的？智慧言语是说我们会在对的时候讲对的说话，在对的对的事情、对的时间做对的事。上帝会给我们知识的原意，将我们讲出一些说话，会帮助人明白真理。上帝会给我们用很简单的说话，三言两语，或者我们很容易解释一个真理，被人明白上帝的真理。一般上有这样的恩赐的人呢，是比较适合做教师，无论是教导人神的话语，或者是职场 做教师的。所以我们要不断祈求上帝给我们有这样的恩赐。有人领受圣灵给的信心，这个信心呢，不是说我们哇信了主的这个信心，不是吧，我们信每一个信主的人，我们都要依靠主有信心。但这里所讲的信心是什么呢？是行在神的旨意里面极大的信心，是超过人的能力之外的信心。这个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们在几年前上帝给我这个恩赐，信心的恩赐，在2019年我们提出三年之内上帝会给我们 CBC 教会增加1000个门徒。阿们。请问人的能力可不可以做到？绝对做不到，因为这个不是靠着人的能力成功的，这个是靠着我们信心，信靠主。但是我们真的要努力，我们需要做我们本分，但这个是靠着信心，相信上帝，上帝给我们这个信心。所以这个都是教会当中神会赐给我们不同的信心的恩赐。另外一个恩赐是医病的恩赐，我们都希望教会越来越多人可以追求这个医病的恩赐，为病人祈祷，为了福音的缘故，使更加多人明白神的话语。接下来行神迹，这个行神迹很多特别的神迹的，我们看到圣经里面很多的先知，他们可以洗酒、洗水变成酒，他们可以很特别的神迹，这个是我们要祈求神的。讲道的恩赐是这种恩赐来的，讲道的人我们需要操练练习，但是很重要的，上帝会给我们恩膏。辨别诸灵呢，我们就可以，这种是一种先知性的恩赐，可以明白到在我们的教会当中，在我们的这个地方这个环境之中有怎样的邪灵，这个是灵是圣的，或者是
这个是来自神的话语，或者这个不是来自神的，来自邪灵的，我们都可以有这样的恩赐的人，可以很容易的辨别。说各种各样的方言的人，这种是天使的预言或者是祈祷的方言。我想这里更加多是讲什么呢？讲道的恩赐，用方言来讲道。我盼望我们教会有更加多的人可以用方言来讲道，但同时我祈求要有翻译方言的恩赐的人可以产生在我们教会当中。弟兄姊妹，这种所有的恩赐神都会赐给我们教会的每一个人，至少你都会有一个恩赐的。弟兄姊妹，因为恩赐是上帝所赏赐给我们每一个人，盼望我们的教会每一个人是接着我们的生命，上帝彰显的能力，为了是造就教会，给教会得胜，给教会更加多的突破。哈利路亚，弟兄姊妹，神会大大的赐福我们。第三个方面呢，圣灵会接着我们来彰显福音的大能。以弗所书6:18-20，保罗这样说，接着各样的祷告和祈求，随时在圣灵里祈祷，并且要在这事上恒久警醒，为众圣徒祈求，也要为我祈求，使我传讲的时候得着当说的话，可以坦然无惧地讲明福音的奥秘。这个讲什么呢？圣灵在我们里面会给我们有能力来讲福音，这个福音的大能会给我们有信心、勇敢的、放胆的来讲。圣灵会接着我们讲出恩赐、先知性的言语，我们的 best 会听见上帝跟我们讲的话语，上帝会跟我们讲，我们会可以捆绑魔鬼撒旦的工作，我们可以击破所有的、这个坚固的营垒。上帝会接着他的百姓传扬福音，所以圣灵的大能，我们传福音不是靠自己，是靠着圣灵改变人的心，我们成为一个器皿，忠心的讲，但是上帝使用我们。所以我们看一个总结，我们的主题讲什么呢？我们影响力的独特处，我们基督徒怎样可以成为光、成为盐呢？其实很简单，接着圣灵。第一点，我们必须要靠着圣灵，从心里面信服主耶稣的道，让圣灵来改变我们的心思意念，由内到外被更新。你是否常常的来敬拜主、赞美主？你是否常常的祈祷、灵修？每一日活在祈祷之中。比如说，如果你面对试探、面对挑战，哦，忍不住好想做这些坏的事，主啊，求你帮助我，主啊，求你与我同在。我们不断的祈祷，不断的祈祷，弟兄姊妹，不断的祈祷，接着祈祷，仰望主，仰望主，用方言祈祷，无悟性的祈祷，不断的寻找主啊，主啊，主啊，求你帮助我们，主啊，主啊，我要行在你的圣灵里面。我们不断的这样跟上帝来祈祷，主啊，帮助我由心里面的信服你的道。当我面对挑战、面对试探，我忍不住的时候，主啊，你必定可以帮助我。第二个方面，我们要不断的来操练属灵的恩赐，参加门训，操练祈祷，学习怎样来牧养其他人。教会这个星期日是我们最后一、我们的门训的这个报名的最后一日了。大家如果你还没报名的，快点来报名好吗？来报名，来学习怎样来讲神的话语，怎样来操练属灵的恩赐，怎样来为人祈祷，怎样来发预言，怎样来接受训练。我们需要参加门训。哈利路亚，弟兄姊妹，不要怕，我们做对的事情上帝会保守。我知道大家很多人很忙，要照顾家人、经济、烦恼，但是弟兄姊妹，来参与门训，我们操练、祷告、学习、牧养别人。第三，我们要讲传大能的福音，一生为主而活，过一个福音导向的幸福人生。哈利路亚，弟兄姊妹，我们广东堂的弟兄姊妹，我经常鼓励大家，以前在实体的时候一样讲的，我们要做到死，阿们，我们要一生一世服侍上帝，传扬福音，求主大大的释放我们的能力，接着恩赐彰显，接着我们的口、我们的祈祷，很多的人会听见神的话语，生命得着改变，
所以弟兄姊妹，我们要怎样活出一个刚而圆的生命呢？这三个部分我们要学习的，依靠主，邀请圣灵，依靠上帝，操练恩赐，广传福音，我们的生命就可以发挥非常独特的影响力了。所以弟兄姊妹，今天我们的信息就到这里，我们一起祈祷。主啊，我们寻找你，求主带领我们每一个人，我们的内心不是靠着自己的能力来改变，我们怀是靠着上帝，求主帮助我们兼顾我们的信心，建立我们的信心，帮助我们不断的信服圣灵，操练恩赐，不断的学习，不断的成长。主啊，求你大大的使用我们，主啊，由我们由内心由内到外完全的转变改变。主，我们赞美你，求主赐福我们所有的人，我这样祈求是奉耶稣的名，阿们阿们。感谢主，愿主赐福我们大家。多谢 Pastor Joseph Wong 在我们当中为我们分享信息，多谢神赐下祂的宝贵的话语在我们当中，求神的话语充满我们的生命，我们的生命也都可以活出神的话语祝福和影响我们身边的人。我们今天的崇拜就到这里为止啦，愿神祝福大家，我们下个星期再见，拜拜。